后礼拜六就是2024年的总统大选，候选人是拢争取时间来拜票。侯友宜透早去占地盘，和民进党籍的里长做伙来拜票。安那热清着针对万里旧厝的争议，批评是政治操作。另外，郭文德这边讲到台湾、美国甲中国的关系，郭文德表示，找到平衡才是关键。甲泸州当地民进党籍的里长做伙比赛，乌条阿卡意味是真高。国民党侯友宜早起登新北全力救票，头一站先去泸州扫街拜票，续来搁去沙丁埔。针对立营批评新北市府雄雄去让热清着万里的厝是政治操作，侯友宜嘛做出回应。新北市已经说得非常清楚，在之前就已经有通知对方了，是对方没有来。为什么新北市政府这一次没有通知我们法律代理人呢？过去新北市政府也都是通知他们，为什么这一次没有？在选前这种小动作，大可不必了。民进党热清着早起去屏东成立6堆客家后援会，来求客家的选票。持续因为万里的厝甲侯友宜咧对徛，也批评侯友宜先摕到民进党的广告，甚至出手甲电视台施压，讲袂当播出，这是伤害言论自由的行为。甲侯友宜话讲，就要出来讲互清楚。民众党郭文德是持续伫全台湾拜票的活动，针对热清着质疑讲，郭文德批评侯友宜是中共支持的人，这是久笑比无尾。郭文德认为讲，美中台之间的关系本来就是一大难题，想要做甲美中拢介意台湾是伤过理想。本来就是在中国跟美国之间取得一个对台湾最有利的平衡点。你要做到说什么点，中国、美国都很喜欢你，不切实际的期望。今日这礼拜锁定伫台湾中部扫街拜票，郭文德表示，台中是传统的摇摆州，嘛是拿着执政转换上济届的所在。台湾中部若赢，台湾应该都会赢。记者综合报道。